要是要跟大家介绍就是胎儿的心脏超音波检查。那我们诊所一般做检查的时间点会安排在怀孕中期，就是小朋友22到24周左右去进行一个全身器官的筛检。那我待会就是会跟大家把重点主要放在心脏的部分。那在看超音波的时候，其实小朋友的解剖构造是非常重要的。那我们会先看一下胎儿的心脏长什么样子。那其实胎儿心脏的大结构跟一般大家认识到的成人心脏是差不多的。我们会看到心脏最基本会有4个腔室，左右两边会有心室跟心房。那左边的话，左心室会接主动脉，那连到把养分送到身体去。那右边主要是肺动脉，会连到肺脏去做换气的部分。那胎儿心脏跟成人心脏其实比较不同的，主要是在循环上。那因为小朋友他们在妈妈肚子里面，肺其实都是还没有作用的，主要跟养分的交换都是通过胎盘，所以在心脏里面其实主要缺氧血并不是那么多，所以跟成人相比比较不同的是，它的左右两边的心脏可以不用完全的区隔开来。所以在胎儿心脏里面其实有2个部分，一个是左右两边心房里面的一个小通道，这个叫卵圆孔；那另外一个部分是肺动脉跟主动脉中间的通道，这边叫做动脉导管。那主要是这2点构造，让胎儿心脏跟成人心脏比较不一样。那我们看完结构之后，我们接下来就是看一些超音波的图片。那我们首先看到就是最基本的心脏的4个腔室的切面，那就是前面跟大家提过，我们会看到他小朋友的左右两边心室、心房。那在这个切面，我们检查主要看3件事情。第一件事情会看心脏的大小，正常状况左右两边大小其实是应该差不多大。那第二件事情看小朋友的瓣膜，左右两边这边看到在动的是两边的房室瓣。那正常来说，我们房室瓣都是要能够正常的闭合，所以在正常状况下，我们就会看到两边的血流都是可以从心房进到心室。如果瓣膜有闭锁或是狭窄的话，其实血液就会比较进不去，会看不到这样的状况。那第3个是要看心脏隔间的部分，在左右两边心室中间厚厚的这个就是心脏的中隔，如果有比较大的心室中隔缺损，其实在这边都可以看得到。那另外在刚刚讲到2个心房中间相连有一个空隙卵圆孔的部分，就是在心房上面这里有一个瓣膜在动的感觉。那我们除了看4个腔室之外，还会再确认一些比较重要的大血管。那首先会先看主动脉的部分。那主动脉它主要跟左心室相连，所以我们会从心脏的左后方就把中间这条血管就是慢慢的把它弄出来弄清楚。那就把血管的形状看清楚，看看血管有没有狭窄，那旁边血管壁有没有看到明显的破洞。那肺动脉的部分，其实我们主要就是会去抓肺动脉的2个分支。肺动脉它从中间，肺动脉的主干出来就会分成左右2个肺动脉，让连接到肺脏去。那这个是肺脏一个蛮重要的，肺动脉一个蛮重要的身份证。因为跟主动脉比起来，它主动脉并不会有左右的分支，所以我们会利用这个特征去辨认肺动脉。所以在超音波上面的肺动脉看起来就是有点像一个 Y 字形的感觉，就会分成左右两边，我们就利用这个去做判断。那另外一个切面是心脏的3血管切面，这个切面就运用到前面跟大家提到动脉导管的部分。在动脉导管这个地方，小朋友的肺动脉跟主动脉会接在一起，那我们就是利用这个角度去一起看肺动脉跟主动脉，加上旁边的上腔静脉。那就是会看到像旁边这个图，就是宝宝的肺动脉跟主动脉的部分，正常看起来会有点像一个 V 字形的感觉啦。那我们会在这个平面上评估肺动脉跟主动脉的大小，正常状况2条血管是应该要差不多大条的。那看血流的部分也是一样，两边的血流量看起来要差不多。那血流都是会看起来正常状况就是一个顺顺的血流往前。那如果血管有狭窄或者是瓣膜闭锁，那血管变得比较窄，血流会有异常的加速，所以会在这个平面上看到有老流，那血流就会看起来花花的，不会像这个平面上面看起来这么漂亮。那最后还会再去看小朋友主动脉弓的部分，刚刚有看左心室出来接主动脉的这一段，那我们还会再从侧面去把主动脉往下弯，养分送到全身的这一段再去看清楚。因为有一些小朋友他们的心脏病是会在这个转弯的地方有狭窄，或是整个血管断掉，所以我们会从这个平面上用一般的BMO 的，或者是再用血流的状况去把这个地方再弄清楚。
那其实在，刚刚前面讲都是中期的检查，那这几年其实随着一些操作技术的进步啊，还有超音波的一些发展，那我们其实在早期小朋友大概14、15周的时候，我们都可以把中期可以做到的东西，大概都可以做到80%。所以这边前面其实是大家看过的一些刚的一些切面，像是4个腔室的切面、主动脉的切面跟3血管的切面，这些切面其实我们在早期都可以大概做得到，那都可以比较早的去把心脏异常筛检出来。那我们心脏病的筛检效率其实会跟我们做的切面有蛮大的相关性。如果我们只做最基本的那个视腔室切面，我们大概先天性心脏病的筛检效率就是40%左右。那把刚刚的肺动脉、主动脉、3血管切面，一些大的血管切面再加上去，我们大概可以抓到大概70%的心脏病。那其实刚刚前面像跟大家提过，超音波其实是一个还蛮着重在操作者经验上的一个检查项目。那如果是一个经过妥善训练的操作者，我们的侦测率可以大概达到将近90%。那我们在产前其实筛检心脏超音波的筛检重点有下面几个。那第一个就是我们要把最基本但是最重要的解剖构造弄清楚，就是回归到前面跟大家讲的那个最重要的解剖构造，4个腔室跟接触到的大血管要把它弄清楚。那我们透过这些解剖构造的筛检，去把一些重大的先天性心脏病筛检出来。那因为心脏其实是人体内一个还蛮重要的帮浦，它要把缺氧血去做氧气的交换，那也要把充氧血送到全身。有一些比较复杂的先天性心脏病会让小朋友出生的时候，心脏没有办法进行这样的过程，所以在小朋友离开胎盘，他必须要靠自己换气的时候，如果心脏有问题，他换气的通道不通，就会变成小朋友可能会整个没有办法呼吸，会发黑。那比较严重的状况，可能小朋友就走掉。那所以在产前，如果我们能够把检查做得彻底，把这些先天性心脏病都抓出来，其实对于小朋友的预后会有对于小朋友的预后其实很有帮助。他们在生产的时候，如果有异常的小朋友，都会有小儿科的团队在旁边。那小朋友一生出来，他们就会接手过去照顾，那避免对先天性心脏病对小朋友造成一些比较急性不好的影响。那此外，对于父母的部分，我们早期能够把这些异常先抓出来，也可以帮助妈妈他们再去做一些进一步跟相关小儿科的专家做咨询，那去了解小孩目前的状况，那去知道产后小孩可能会面对的一些手术跟自己可能需要如何照顾小朋友，那就透过这一些检查，能够让妈妈他们能够在一个比较有心理准备、一个 well prepared 的状况下去迎接新生命的到来。那报告就到这边，谢谢大家。